大只，我要求。免，最高票。这免，这该叫一站嘛。这只我上个去10斤诶。10斤有啦。应该10斤尔。要收咧。慢慢来，唔免急啦。我这较第一这慢慢诶，吼。慢慢来，我使一夜力量。嗯。这牛遐是咧保育得爽哦，你个伤紧起来嘛无意思。系啊。是使啊。你爱摕到遮啦。免，我安尼下。你要救个大尾呢？无啦，我无能摕啦。哦。我拢安尼钓的尔。伊若无乌白走就较好下。这10斤有啦。有啦，就是昨啊电10斤啊，搁电10啊。有。哦。昨伊买较细啦。昨伊买可能嘛5、6斤。你昨到着着？无。哦。这袂使下啊，这慢慢啊下啊。哦，我对啊，真厉害，拢一尾鱼啊，游10外分钟你游。我记得心情就是安尼啊。这鱼啊保育都心情啊，有一个起来感觉无啥意义。这慢慢啊下啊。你是线几号个啊？我10号卡邦。10号，啊，人迄落无线咧，无线3号 PE。哦，3号安尼啊？嘿，3号有够啊啦。这点米无力啦。无线是3号的哦。嘿。啊，伊管迄个前导线是10号的就对。嘿，这袂。9啊咧。9啊6号尔。6号尔。哦，我细机，我用到8号9号的。我用到10号的了。你上大机，伊迄个齿塞会摔掉啊。轻轻啊下。你就从保育慢慢迄个甲塞地，伊的力量较重要。嗯。哦，你若送起安就差不多啊啦。到葡萄起啊，到葡萄。这个等一下，这个等一下。应该8、9斤啦，差不多。差不多10磅的哦。这介伊算一下就好啊。对。这只8、9斤。啊，8、9斤。这袂超过10斤的。嗯，这袂超过10斤。啊，8、9斤。拄钓水箍啦。钓水箍了，当时啊足惊落去。伊三角骨伫遐哩咯。到到着三角骨遐袂起去嘛，你一个也无办。这个遐只家己啊。要细机啦，伊头都。啊，想讲无大只啊？无遐惯时啊，无即个这吼，遐惯时啊，无即个遐吼，你遐即个咱遐一骨头。你钱大用的啊。啊，钱大用。就讲了无大只。这只就水啊。哦，这只水。